无中变异出一条千斤金须青鱼，富豪悬赏1个亿，让钓鱼佬将其拿捏。而这3名钓鱼佬即使用上了螺纹钢筋去和大青鱼较量，也逃不过被拖下水。钓鱼佬这个称号在我们鱼群当中是个噩梦般的存在，而在我眼里，你们不过是食物罢了。在陆地我都不惧怕你们，而在水中，你们连反抗的余力都没有。阿表、虎哥，你们撑住，我马上来救你们。管你千斤还是万斤的野鱼，这是你逼我用绝招的。老罗啊，老罗，你可把这3个钓鱼佬害惨了，不仅钓不上千斤青鱼，反而把自己的命搭进去了，而你的命也要到头了。没有那金须，你的病无人能医，真不知道你怎么想的，把希望寄托在这种新手钓鱼佬身上，完大了吧？老刘，给你2亿，麻烦帮我派1名钓鱼大师过去。就等你这句话了。不过你手中那个楼盘也给你，我只要金须青鱼。等下老罗，你们看。身为钓鱼佬的我必须要把你钓上来，翔鱼18钓，窜天猴之钓。这东西是什么玩意？不好，还有人在提竿。我的天啊，是阿表和楚哥。哦哟，差点就被这鱼吃了哦。表，你太厉害了，吓死我了，我以为你们被鱼吃了呢。钓上来了，钓上来了，我的命有救了。该死，这个钓鱼佬竟然掌握了2种翔鱼18钓。我相信他们是没错的。老刘啊，老刘，你的算盘打歪了。该死，我大意了，钓鱼佬们，这是你们逼我的。螺旋鱼尾，什么鬼哦？这鱼开挂哦！完了完了，千万别让它回到水面，你们让开！飞天无极钓。什么鬼？这钓鱼佬开挂了吧？我倒要看看是你的鱼尾厉害，还是我的飞天无极钓厉害。可恶，必须尽快回到水中才行。哦哟，这种场面难得一见哦。是啊，这2个家伙真是离谱到天上去了。这怎么可能？老罗，你真以为千斤青鱼那么容易钓上来吗？为了稳妥起见，还是乖乖按照原来的计划吧。我马上派钓鱼大师过去。可能2个亿对于你来说确实算是割了身上的一块肉，但总比你命要划算吧。我就跟你拼了，我相信他们。老罗，你拼的可是自己的命啊！若是他们钓不上来，你这命还能活几天呢？病已经深入内脏，我劝你3思。不必多说了，我说过相信他们。不行了，我要撑不住了。哦哟，表，我们是不是该做点什么咯？咱们这些凡人能做什么？你是不是忘记了，我们是钓鱼佬哦，而钓鱼还有一个步骤的哦。什么步骤？抄网哦。现在这鱼不是钓出水面了吗？你疯了吧？千斤青鱼啊，拿什么抄？你这么看我干什么？表哦，忍一下哦。不，我给你找个。表还得是你啊！给我上来吧你！千斤青野鱼拿你了！哦哟，被这鱼搞得差点命都没有了哦。走，把鱼扛回去给罗老板。罗老板，千斤大青鱼我给你弄来了。可恶，这几个钓鱼佬真有本事把这条鱼钓上来。我这条命终于有救了，这卡里有1亿5千万，多谢了。这鱼要帮你怎么处理？扔了吧。什么？扔了？金须青鱼整条鱼的价值就在于这2条金须里面，我换上一种罕见的绝症，唯有这根金须能救我的命。千斤金须龙鱼，这是哪位钓鱼大师所钓啊？李少爷。哦哟，这条毛好串哦。闭嘴！你知道它是水吗？关我屁事哦！老罗，有这么好的鱼，你居然不告诉我！抱歉，李少爷，这鱼是救我命的药物，我……行了，想必你们3位就是把这千斤青鱼钓上来的钓鱼佬。踹毛，你很拽哦！一般吧，我需要1条黄鳍草鱼，1个星期内给我弄到，价格好说。什么黄鳍草野鱼？这种鱼小的也在1000斤左右，而大的甚至能上万斤。去钓那种大家伙会弄出人命的。你怕了？怕是不可能怕的，
只是这黄鳍草鱼哪有这么好找？那就是你们的事情了。如果你们能钓上来，我愿出价1亿收购，并以我李家名义推荐你们去参加钓鱼大赛的入场。行，这条鱼包在我们身上。等你们好消息。你们确定要去钓黄鳍草鱼吗？那玩意有多恐怖，你们不会不知道吧？为了钱丧命可不值得。不是为了那点小钱，而是钓鱼大赛。老板，你不懂这场大赛对于我兄弟有多重要。我们走了，下次还需要什么鱼，可以找我们来钓。真是永远也搞不懂这些钓鱼佬的执着啊！装备带好了，这次我们去哪？变异的黄鳍草鱼大多数生活在荒废的水库当中。我老家那边有个水库，以前是个发电站，后面出了事故后就不允许人进去了。哦哟，出发了不？又要钓巨物了不？出发，含黄鳍草鱼，